观众朋友，早欢迎收看11月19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陈怡珍。新闻一开始，咱先来关心张忠谋昨代表台湾出席 APEC， 甲企业咨询委员会代表对话，嘛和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会谈。岸田文雄表示会继续加深台日之间的合作。张忠谋表示，台日既然有灾情，拄着难关，拢会互相支援。新冠疫情滚价的时阵，第一时间嘛互相送翠安、防护衣甲疫苗。双方的关系真密，岸田文雄表示会继续加深台日之间的合作甲交流。张忠谋感谢日本伫国际场合强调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性，嘛请日本继续支持台湾参加世界卫生大会，佮有 CPTPP 等等各种国际组织甲重要的合定。APEC 领袖峰会昨起过，张忠谋第一场会议就坐伫新加坡的总理李显龙边仔。李显龙伫下晡的会议有主动来招呼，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坐伫张忠谋对面，两个人无接触。另外，澳洲的总理艾班尼斯伫 APEC 期间表示，受信任的国家才会当加入 CPTPP， 敢若是咧反对台湾申请。不过，澳洲政府是回回讲，欢迎台湾甲合标准的经济体加入 CPTPP 的立场无改变。甲泰国总理帕拉育握手，台湾领袖代表张忠谋出席2021 APEC 的领袖峰会。这摆21个会员国代表隔4年佮举行实体会议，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最后一场。习近平行伫泰国总理头前，佮到边个智利总统讲话。张忠谋的唯一病就是新加坡总理李显龙，倒边是美国副总统贺锦丽。不过因为隔伤远，闭门会议开始进行，张忠谋拢无甲其他国家领袖互动。习近平是伫张忠谋斜对面，双方也无互动。张忠谋伫领袖欢迎晚宴，甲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加拿大总理杜鲁道有过互动。行政院政府郑振中18暗时被问到是毋是甲美国贸易代表戴琪进行双边会谈时回应，该讲的代志拢毋讲。张忠谋拍拼寻求经济合作，不过伫这时阵，澳洲媒体报道，澳洲总理阿班尼斯对澳洲是毋是支持台湾加入 CPTPP 的时阵，回答这有是有承认的国家应加入。阿班尼斯伫 APEC 媒体中心的时阵，也和台湾媒体对问，不过无回应。我们也一再宣示，台湾本来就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但是因为要到 CPTPP 来参与，所以我们选择用最少争议的一个名字、一个身份，所以我们用台澎金马个别关税领域。但是澳洲政府事后已经向我方说明，澳洲政府对于台湾加入 CPTPP 的立场并没有改变。澳洲仍然欢迎包括我国在内的所有符合 CPTPP 高标准规范的经济体加入。外交部也强调，会依照 CPTPP 相关议会规定，继续争取包含澳洲在内等 CPTPP 各会员国的支持，深化台湾甲澳洲甲所有会员体互惠互利的经济合作甲投资关系，强化台湾伫全球关键供应链的角色甲经贸战略地位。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各地拢是好天，不过明仔载开始，北部、东北部可能会落雨。咱来看温度。今仔日各地头拢是好天，出日头，日时天气温暖，北部高温有30度，中南部嘛可能到33度。明仔载会有一波东北季风，这方面北部、东北部会落雨，一直到拜二下晡，因为南边的水汽佮加东北风佮变强，全台湾会反冷，开始落雨。北部高温会落到22度，中南部会降到24度。这款湿湿冷冷的天气会一直维持到26转平迄日，才会佮变好天。来关心国内疫情，Moderna BA.4、BA.5的新配方疫苗昨开始做，各地头有真侪民众去排队。另外，指挥中心也公布新冠疫苗的保护力报告，建议做2档 AZ 疫苗的人，要是爱去做新配方疫苗做对加剂。另外，王必胜嘛评估，照即马疫情的趋势，全国因为确诊无法度投票的人数，大概是5万到7万人。早起9点也未到，台北电竞场疫苗注射站就来真侪人。因为莫德纳 BA.5 次世代疫苗，18拜5开始提供12岁以上的民众注射对加剂。早起甲下晡的场次，各800名额拢予民众有约满啊。
疫情指挥中心18日公布 COVID-19 疫苗的保护效益分析，其中65岁以上民众死亡的保护效益上强的组合，以3档的莫德纳上悬，达到 93.1%。搁再来是2档的莫德纳加1档的高端 92.3%， 上计是 AZ 加 AZ 加 BNT 疫苗的保护效益只有 39.1%。前2剂是接种 A 粒的啊，它的疫苗保护效力同样也都是比较低一点，所以我们这边大概建议说，如果前2剂接种 A 粒疫苗的这个民众哦，那建议可以接种这个次世代的追加剂疫苗，那以获得更好的一个保护力啊。国内本土疫情继续较厉害，18新增加17952例本土个案，比顶礼拜5下降11.4%。另外51例境外移入，91例中重症个案，也有58例死亡个案。其中一个较少年的死亡个案是40多岁男性，毋捌注射过疫苗，本身有慢性的肺叶疾病，不幸在11月13日过身，死因是心肌衰竭、新冠确诊，也有肠仔破孔并发腹膜炎。另外，9号预算局要在11月26日投票，中选会进前表示，确诊者袂使出外投票，也引发外界讨论。这个21号到26号这个区间了哈，那依我们现在的疫情的趋势去研判，扣掉这以下。我们估计大概有5万到7万，好，5万到7万人会受到影响。王必胜也特别提醒民众若是有症状，而且检查是阳性，就强烈建议莫投票，以免甲疾病危害别人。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报纸写啥物？带观众朋友来看早报重点。先看自由时报，台美侦查跨国的运送毒品案，抓到双方合作以来上大件的大麻走私案，拢总有1公吨。逮捕领回2个查甫人，检察官已经甲家人地方法院申押核准。接落来是联合报，陆军第6军团增加5把士女，一位姓陈的女上兵，涉嫌和医师的朋友，甲一个19岁查某囡仔关起来，液体汞甲拍，液态48点钟。害人规身躯拢乌青，器官衰竭死亡。警方认定这个上兵可能逃亡到口径，甲法院申请羁押核准。若陆军第6军团指挥部表示，绝对会严格处分。上尾是中国时报，新北、台中、高雄3地头警方当咧抓诈骗集团，甲人拘禁案件。最近阁甲6个受害者救出来，拢总逮捕16个嫌犯，其中有4个少年人。警方发现有一位35岁姓张的被害人，本地嘛是诈骗集团的成员，因为想要脱离，煞嘛互关伫饭店内底。来看淡水有一对翁仔某，因为囡仔泡牛奶粉的问题，2个人煞冤起来，翁婿就伫路边出手拍因某，过路人过来阻止。落尾这个太太是无要提告，毋过有申请保护令。面对这款家庭暴力的案件，妇女团体甲警方拢提醒，一定爱对外讨救兵。社区门口为真侪人一直传出查某人的哭声，穿蓝色衫裤查某人当场互人骂。而整个案件是发生在当时几分钟进前。对这查某人一直骂，这查甫人无顾对方也抱囡仔，竟然出手甲拍。民众经过了后来阻止协助报案。警方到现场了后，发现2个人是翁某，通报社会局来了解。家访中心已经接获通报，并将由社工提供人身安全的协助。代志发生在新北市淡水，警方初步调查，2个人为着囡仔教育问题爆发冲突。37岁姓邝的这翁婿，敢若不管家后，牛奶泡伤多，17早起8点外，斗阵甲囡仔送去，顾囡仔人因当时就真生气动手。不过家后只是申请保护令，无愿意提出告诉。不过，像这类牵涉家庭暴力的案件，今年9月冇案例。女的拿刀已经出来了，时间翁婿赶紧走出来，因为不管家后灶骹的碗池放真久拢无洗。双方哪讲哪冤，家后向野刀想要攻击，2个人沿路一直立，事后也拢无提出告诉。民众在目睹自己或他人的家暴行为时，一定要记得立刻拨打110或113报警，确保安全及制止不当行为。翁仔某一边出现暴力行为，警方提醒赶紧报案来保护家己。通报过了后，由亲友这人陪同到病院就医保全记录，并且申请保护令，确保人身的安全。不过，在实际上，因为有部分受到暴力的这方面，唔敢讲出来，也唔敢提出告诉，继续婚姻的关系。为了家里的和谐啊，或是假设有小朋友也不想要离婚，经济的状况真的自己没有那么好，他有可能比较是弱势的那方，不一定可以
拿到小朋友的监护权等等的。妇女团体强调，即要牵涉家庭暴力者情形，发生同时也是建议对外来寻求协助，或社工者专业人员予以适当的协助，毋是一再吞论，互厝内底一直有无定时的炸弹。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政治消息，民众党的新竹市长候选人高虹安涉嫌诈领助理费，被列作被告。高虹安表示，这是正常的侦查程序。另外，高虹安最近坐车的时阵，互别只车对伫后边乱解，已经甲警方报案，警方会调监视器通知车主到案说明。另外，对手民进党沈慧虹呼吁高虹安勇敢面对正义。那国民党的林经仁是一直咧批评沈慧虹近来的市政建设，佮讲会继续掠工程的备案。讲了一个不得体的冷笑话，真的没有意思要冒犯马英九前总统，所以我在这里也是对于马英九前总统还有他的支持者，我感到相当的抱歉。17日这部直播顶面，官司就讲，家己当年压过马前总统的死亡压手。民众党新竹市长候选人高虹安赶紧来下室内要平息风波。最近一年涉嫌诈领助理费风告的高虹安讲，这是侦查程序当中真正常的代志。不过最近2摆疑似做到车辆的跟踪，高虹安也向警方来报案，警方会调看监视器画面，通知相关的车主到案来说明。前天的时候在晚间，那比较晚的时候，因为车上就只有我跟女生的助理，那因为比较晚，那又行经一些比较偏僻的道路，那又发现有这样子一个严重的一个跟车的状况。新竹市从民主选举到现在，从来没有一个市长候选人，在选举期间就被列为涉贪的一个被告。民进党沈慧虹讲，希望司法程序会使予高虹安勇敢来面对这争议。而国民党候选人林经仁是搁再甲对手沈慧虹伫新竹市副市长任内市政建设。过去绕跑2人组在主政的时候，新竹市真的有很多工程有很多的弊端我们也会一一向市民来告知有很多的弊端，我们也一定会继续追下去。沈慧虹是批评国民党过去20年的执政，对着新竹市就是无完整的建设目标。选前剩最后1礼拜，各路候选人除了互相批评，也赶紧来努力拜票，要来争取选民的支持。记者综合报道。真侪人逐工拢会啉咖啡提神。根据统计，台湾人当年一个人都会当啉177杯咖啡，咖啡上期的年产值会当到800亿。国内有不少业者想要拼这个市场，推出科技性的周边产品，让台湾的咖啡产业发展甲正紧。甲咖啡豆仔加好幼幼，比例才甲拄好，顺时钟仔的方向甲滚水停落，一杯香港的咖啡就安尼完成了。工课搁较无闲，你敢买半工啉一杯咖啡咧？每天都会喝2、3天就一定会喝。伫路林清早拢会当看到人一杯咖啡，真侪民众买咖啡是拢真拍手。为数据就看会出来，台湾一年会当卖出1外杯的咖啡，平均每一个民众一年会啉177杯咖啡。不少业者上准这个上机，是朝朝入来抢做咖啡的生意。我们完全都是花莲的咖啡豆，花莲的咖啡农。我们的咖啡有来自世界各地，有瓜地马拉、伊索比亚，然后还有肯亚等等的，有一支是来自台湾阿里山的。有人主打在地，嘛有人几种同齐卖。卖外国咖啡的时阵，嘛甲国内家己生产的咖啡推广去海外。有业者就讲，外国的咖啡豆仔产量减少，进口的价销至少起3成，对经营加减造成负担。不过咖啡的商机一年的产值有达800亿，台湾咖啡的产业是发展了真紧。有各式各类的方式，所以整个台湾的咖啡发展的跟其他国家不一样，所以我觉得是多元化的发展，让整个产业变得非常快速。除了用咖啡把消费者的心起掉咧，真侪业者嘛用多方向的方式来经营，推出相关的产品，甲磨豆机、甲青啊等等，利用科技，让消费者用起来更加利便。多元化的经营嘛，让咖啡市场有更加侪面貌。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南安南区的海尾路，最近几冬附近的渔蚊啊，拢会有乌面腊飞飞来渡冬。有志工翕到今年头一批乌面腊飞，大约有30多只。蔡观众朋友做回来看卖。台南市安南区海尾路边的渔蚊地生态丰富，唔但会当看到白灵溪水鸭。最近，佫去互台江流域志工翕到超过30只乌面腊飞直接找食。别看乌面腊飞唔免去到七股，伫市区就当看到，也成真侪人来到海山圳国家绿道。
我很开心，就是动物跟植物跟人是共生共存的，那我觉得是很棒，因为在都市里面你难得可以看到这么多的生态。2005年吼，咱这海尾路这绿道车来完工了来，有无吼？连伊绿道真宽的，变做是阮在地人拢会当对去搭吼，差不多中17个所在，南边北边拢会当看到，就会当看到黑皮啦。这个地点自古以来就是台江内海历史场域，也见证着台江建庄200年的历史甲地理变迁。这两边的气温也是珍贵乌面腊杯生态地。事实上，最近来到台湾过冬的乌面腊杯数量逐年增加。根据台江国家公园11月份的乌面腊杯普查，台南嘉义高雄3地区计共4719只，那创下历史新高，也超过2022年乌面腊杯全球普查，台湾数量3824只。在高雄。大台南跟嘉义、高雄哦，这边超过了4119只，已经破了今年初黑面琵鹭全球普查已经超过3824只了。今年全球普查的时候，我们这一次在台南地区逼近了将近2000只。那伫台南连嘉义沿海也有1847只，比去年同时间增加要到1倍。台江处也邀请专家学者来鉴定生态优先采地营造的保育策略，营造台江保育的绿色地图。记者综合报道。国家人权博物馆这个拜六礼拜要搬一出戏，剧团用要动静的动物做主角，透过动物之间的冲突，传达多元文化、尊重差别的理念。据你而言，我们现在看起来很可怕。一群来自理想国的动物，因为天灾人祸，突然来到拉里古的国家。不过，却因为这个国家的政策，封关伫收容所，自由受到限制，连买一杯珍珠奶茶嘛会出代志。惠林一社剧团的导演赵培玉，特别经4种已经断种、甲特别绝种的动物做主角，向观众传达尊重多元族群的理念。动物们其实大家的体型本来就比小小的球鱼还要大很多，所以事实上在相处过程上面就是产生一些摩擦跟一些误会。那么当时会选这些动物，其实是在想我们想要讲的是多元种族的融合。可是事情的发展就跟我想的不太一样那是怎么样？伫戏剧当中担任同翁仔师傅的陈家豪，需要参翁仔互动。伊讲，这出戏上有挑战、嘛上深刻的所在，就是爱变换声音甲动作，互观众看到两个角色的分别。我自己讲话的时候，我头的动作也会比较多，然后换他讲话的话呢，就是我的头的动作会比较多，然后自己人就要定下来，就是稍微做一个区分。用动物翁仔讲故事，传达多元文化、尊重差别的观念。惠林一社推出的剧场《天堂动物园珍珠奶茶事件》，11月19甲20，要伫国家人权博物馆来演出。记者麦尚英、曾派文台北报道。台下顶要搬好看的表演，台下卡都爱真侪人到出力。即摆有剧场伫台北市中山堂举办展览，主角外做剧场的幕后工作人员，互大家看到因是安怎完成一场精彩演出。EVR 的世界了解剧场表演内底幕后人士做工课的状况。平常时剧场表演，观众敢若会看到台顶的演员，因为幕后工作人员的使命就是围起来，帮助演出顺利进行。即摆有剧团规划展览，或者幕后人士甲乌纱烫掉，用显目的清擦出现伫大众面头前。他的专业度其实除了展现在他技术上的部分之外，更重要有一件事情就是他们必须不能被看见，因为这是他们必须要达到的事情，否则来看剧场演出的观众就是可能会因此而出戏。展览以6个剧场经验20年以上的资深先辈做主角，展出因做工课的模样，让大众了解因的工课。剧场的空间其实比较封闭性，所以有很多人其实不大知道原来有这一门工作，包含这些从业人员的家人，可能一辈子都不是很理解自己的小孩或是自己的先生、自己的太太到底在做什么样的工作。那更何况没有不习惯踏入剧场或没有欣赏过剧场演出的观众。这项展览伫台北市中山堂展出到12月中，曾志兴表示，希望民众会使以无同的角度了解表演艺术。对剧场人士来讲，会使互这工作人员第一摆踏上舞台顶，希望鼓励济剧场人士。记者郭本长随台北报道。国际上要紧，北韩17、18这2日又搁发射飞弹，
这也是今年第35届刺射飞弹。美国、日本甲南韩拢公开谴责北韩的行为。有专家推测讲，北韩利用射飞弹抗议美国甲南韩的飞弹政策协商。专家阁讲，5年内北韩可能就会试验核能武器。才过一天，北韩阁进行武器试射。根据南韩参谋本部，北韩在当地时间早起10点48分，伫东部元山地区向东部海峡发射洲际弹道飞弹。飞行69分钟，大约1000公里了后，落入日本北海道道岛大岛西方大约200公里的经济海峡内底，高度上悬达到6000公里。今回発射された ICBM 級弾道ミサイルは、今回の飛翔軌道に基づいて計算すると、弾頭重量等によっては1万5000キロを超える射程となりうるとみられ、その場合、米国本土が射程に含まれることになります。北韩分别在2017甲今年3月发射过上款强度的弹道飞弹，这摆试射恐惊是针对今日头一摆开会的美韩飞弹的政策协商机制。最近美韩同盟强化例行的军事演习，联合日本要来防卫北韩扩大核武研究甲飞弹试射。不过，平壤当局到即阵拢讲，武器测试是正当的军事反击，排杀美国、日本甲韩国的抗议。北朝鮮に対しましては当然のことながら、厳重に抗議を行ったところであります。北朝鮮はこれまでにない頻度で挑発行動を繰り返しています。断じて容認することができないということを改めて強く申し上げます。到18为止，北韩今年已经发射35摆的弹道导弹，这是南韩保守派文秀外政府上任以来，北韩第25摆发射导弹。有专家预测，北韩最近真可能进行5年来头一摆核武的试验，来对抗美国甲伊的朋友，就是对美国施加压力，开启甲北韩的谈判。国际新闻杨间编译。伊朗的头巾示威已经是第3个月，当局镇压手段嘛，大愈来愈内。安全部队甚至伫地铁站对民众开枪，人权组织表示，有300多人因为抗争不幸过往，9万人互抓去，当局恐惊会大规模处决。伫地铁站听到连续的枪声，外台民众是惊一个赶紧走，过程当中也有人无细致报道，场面是互人感觉真惊吓。社群媒体10人流传这个影片，翕的地点是伫伊朗首都德黑兰的地铁站，向民众开枪的应该是安全部队。伊朗因为一个22岁科特族少女艾米亚，因为头巾无挂好势，就去予宗教警察逮捕死亡。接续引发的头巾示威已经进入第3个月啊！为拜二开始，示威者继续伫地铁站等等的所在发起抗争。反独裁时阵，嘛纪念2019年反燃料大起价的示威。不过，因爱面对的却是军警更较强烈的镇压。同款真粗残的场景出现伫另外一段画面。迄当阵民众大声喊反对独裁政府，过无偌久，警察出现伫月台，而且技术向车厢内底发射催泪ga斯，乘客是一直哭一直喊讲唔通开枪。因来另外一个列车的女性车厢，警察上车了后，便来看到无挂头巾的负责人，就开始直接拍。粗残的镇压伫伊朗全国当地发生，16西部地区阁发生新被枪手、骑奥多摆甲9个人枪杀的事件。受害者包括一个9岁的囡仔，因厝内人指控讲是安全部队下毒手。不过官方媒体讲这是恐怖分子的攻击，而且指控这抗议当演变做武装叛乱。根据卫报的分析，这段话显示伊朗政府恐惊是要甲镇压进一步升级。伊朗人权组织指出，到拜3为止，已经有342个人在镇压当中不幸死亡，至少有15000人去互抓去。因警告，伊朗政府可能进行大规模的处决。不过，官方是否认这个讲法？公司新闻徐婉玲编译。天气报你知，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地区22度到28度，中部地区20度到31度，南部地区20度到32度。
东部地区22度到28度，外岛地区19度到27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陈怡珍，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